厅拍摄现场。今天我们给大家上新的是一个杭州的一个非常知名的一个品牌哈，飘磊。飘磊它这个品牌的话是在杭州来说的话，它的地位的话可以说是前十哈。因为飘磊这个品牌呢，无论它是从线上还是线下呢，它的一个专卖店在全国来说都是有上千家的一个专卖店哈。然后它这个风格的话都是这种中熟还有中少熟的一个风格。然后接下来跟随我的镜头看一下它所有的一个款式哈。像我们这一组呢搭配的话是比较这种时尚休闲的一个风格，它整体风格的话是非常多的，还有像这种通勤职业的一个风格也是有的哈。还有这种我们配的一个衬衣，下面配的是这种牛仔裤，非常的休闲简约大气的一个款式。飘磊呢，因为它在全国的专卖店呢是有上千家以上的，所以说这一次呢还是它是减标的一个品牌哈，减标的。它的这种连衣裙呢，这个连衣裙也是非常的漂亮哈，是这种少舒的一个风格，还有这种上下装的一个搭配都是非常简约大气的。而且的话像它所有的这种款式啊，时脉性啊都非常的强哈。我们衬衣配的这种阔腿裤，一个职业的风格哈，也可以日常穿搭，也是非常不错的。因为飘磊这个品牌呢，它走的就是这种少舒风格，大众都能喜欢的这种，所以说它的一个质感呢也是非常不错的哈。因为它在全国这么多家专卖店，所以说呢它的一个质感肯定是过硬的，所以说才能得到大家的一个认可哈。而且这一次呢飘磊我们给大家带来的一个价格的话都是非常实惠的一个价格哈，非常的劲爆。风格的话都是特别的多，它的一个质感呢大家相信应该都知道了。因为飘磊呢我们每天出货啊都是非常多的哈，像这一款这个阔腿裤它一个质感也是非常不错的，我们是配的这种帽衫哈，非常的小清新。这一款的话也是这种运动休闲的一个风格，非常的韩范哈。还有的这种小碎花的一个连衣裙也是非常温婉知性的。这一款的话我们配外面配的话是这种内搭外穿的这一种感觉哈。它的衬衣的一个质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质感的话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包括这后面的话有带有这种印花啊刺绣啊都是非常的精美哈。像我们这种货品的话其实很多实体店的话都应该备一份哈，你可以当正价呀或者做那个活动啊都是必不可少的哈。因为飘磊这个品牌的名气的话也在这里，然后呢它的一个粉丝啊也是非常的多哈，包括它的一个风格也看得到，风格的话种类的话是特别多的，然后呢价格的话真的是超低劲爆价的一个价格哈。而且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色系啊都是这种亮色系为主的哈，然后它的一个风格呢都是这种不是特别夸张的，都是这种清新简约的这种方式哈，这种款式。像这种我们小份的话是将近200件，所以说一般都是建议小主们呢是直接拿一整份，因为我们它这个价格呢真的是特别的劲爆的一个价格哈，可以有喜欢做这种风格的联系一下我们的销售经理，我们呢也是直接建议各位小主直接拿一整份，因为它整体的款式啊都是特别的多哈，重款的话都是很少的一个重款，所以说一整份的话是更好的陈列展示它的一个风格。而且它这种风格它这种小件呢都是非常特别容易搭配的，一件的话都是可以搭很多件啊，陈列方式的话都有不一样的款式。像这一款这种连衣裙呢
跟我们这一款这个花色的话是差不多的，都是今年比较流行这种碎花的一个连衣裙。还有这种收腰版型的一个连衣裙，它的颜色啊都是非常的亮丽啊。还有这组我们是做了一个同系列的一个上下装的一个搭配，都是这种日常可以穿，然后上班通勤啊都是不错的一个选择哈。像飘蕾它这个质感的话，大家真的不用担心，它的品质呢是非常不错的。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所有的一些款式哈。如果有实体店的一些小主的话，也可以参照我们的这个陈列方式哈。我们陈列的话也是，陈列的话是非常重要的哈，可以让大家第一眼感觉的话就是那种清新亮丽，让人眼前一亮的那种感觉。因为飘蕾这个品牌的话，它走的这种风格啊，就是这种中俗还有中少俗的这种风格，所以说它的这个颜色啊都是特别的亮丽啊，包括它的一个设计啊都是偏这种休闲，然后日常都是可以穿的啊。它的一个版型呢整体来说还是非常宽松的，所以说它这边呢无论是从做那个北方的还是南方的一个客户啊，它都是可以南北的啊。因为它整体风格都是偏这种休闲为主，所以说呢它的一个版型的话都是比较宽松的一个版型，小码的话都可以穿到100斤以上哈，110斤以下小码都可以穿的。这款这个连衣裙的话也是比较通勤职业的一个风格，然后休闲百搭的。这边还有一个条纹墨绿色的一个连衣裙。这款这个衬衣的话是比较复古的哈，也是日常也是比较百搭的。很多今年的这种流行元素都在里面的哈。这一款这个上衣呢跟我身上这个连衣裙的话它是一个同系列的一个款哈，也是非常百搭的一个款式。还有这种通勤职业的一个风格，这个衬衣很有特色哈，啊，比较复古的一个款式。啊，所有的款式的话，几乎都已经给大家介绍完了哈。如果有做这种风格，然后想找这种特价秒杀的这种货品的话，可以联系一下我们的销售经理哈。这一次我们飘蕾的这个价格真的是特别劲爆的一个价格哈。好，谢谢。